参柱穴出自针灸甲乙经，是督脉上的穴位。参，身体也；柱，支柱的意思。本穴位于两肩胛冈之间，上接头部，下面和腰背相连，像一个承上启下的支柱，也是背部负重支撑处，故名参柱穴。养生一言载，小儿每日灸参柱，可保无病。可见参柱穴对小儿是一个非常有用的穴位。参柱穴主治小儿夜啼哭、抽风、哮喘、夜尿症、肩膀僵硬等病症，尤其是对治疗幼儿体质虚弱、感冒等更是有着不错的效果。对于孩子来说，感冒发烧是常见的病症，这主要是由于孩子年幼，抵抗力弱，稍有气候变化或者饮食不当就会引发感冒，而经常按摩参柱穴能够宣通肺气，缓解感冒的症状，同时也可以增加孩子的抵抗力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说说这缓解小儿感冒之法，刺激参柱穴。参柱穴位于背部，当后正中线上，双手下垂时，两侧肩胛下角连线，与后正中线相交处为第7胸椎，由此向上推4个椎体，下缘凹陷处即是。刺激参柱穴可以采用点按的方法，将拇指按在参柱穴上，逐渐用力深按，保持5到6秒，然后松开，休息3秒后再进行点按，一压一松为一个循环。点按参柱穴5到10分钟。可以采用按揉的方法，将大拇指直接点压在参柱穴上，然后以穴位为中心进行旋转按揉，每次按揉5到10分钟。也可以采用艾灸的方法，可以采用温和灸，将艾条点燃后对准参柱穴，距离穴位处皮肤表面约2到3厘米，以穴位处皮肤感觉温和但无灼痛感为宜。每次艾灸10到15分钟。还可以使用雀啄灸的方法，手握点燃的艾条，对准参柱穴，采用一起一落、忽近忽远的手法进行施灸。一般每次艾灸10到15分钟左右，以皮肤温热潮红为度。拔罐法也可以刺激参柱穴，每次流灌10到15分钟，至拔罐部位皮肤隆起、可耐受为度。以上几种方法可以单独使用，也可配合使用。总之，参柱穴最大的作用
就是强身健体，增强体质，提高人体的免疫力。除了小孩之外，参柱穴的功用也适用抵抗力较弱的老人。如果您有这方面的问题，不妨试一试。这正是小儿怀中气，提升千人医。触态惹人怜，身兼托病体。嗽咳涕不止，原属伤风疾。患须宣统肺，督脉参柱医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二维码，您就知道。